计程车司机开车开到倒头大睡，还发出响亮的打呼声，后座乘客吓坏，录影存证后赶紧叫醒驾驶。自我出发之后还没有出去的影子，他就已经就说打开呼噜睡个觉了，然后吓我一跳，我也把他叫起来。他说他对自己的车很了解，开了1年多了都没出过问题。辅助驾驶系统普及后，类似的离谱情况大幅增加。上海高速公路也有民众直击，一辆高速行驶的白色汽车，驾驶竟然在梦周公。主驾头是歪在旁边的，然后肯定是没有拿方向盘，甚至脚是一个蹲姿，就是抬到座位上面。我们这些司机应该来说的话，这种坐姿是肯定是不适合开车的。累到睡着已经无法接受。大陆还有女驾驶疑似恶意炫技，开了辅助驾驶忙东忙西，就是不肯好好开车。视频中，这名驾驶人在高速上开启辅助驾驶，随后双手放开方向盘，有时在吃东西，有时在化妆。目前大陆汽车智慧驾驶系统大多数是 L2 等级，就是只能辅助，而不是自动驾驶。那么这些系统呢，主要是帮助驾驶员简单的做一些车辆纵向和横向的这个控制。那么作为驾驶员呢，他要随时随地来接管车辆。大陆警方强调，现阶段司机使用辅助驾驶系统上路，必须全程保持手不离开方向盘，脚也不能离开刹车，否则就属于危险驾驶，得面临相关罚则。TVBS 新闻王金伦、李敏珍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